为什么保险是传承最好的工具之一？继承人现实，我说给你听，记得追踪富邦群的。爸爸留下2间房、好几家公司的股票跟1张保险，房子难以切割，股票的市值又波动大，孩子们为了继承吵翻了天。只有那笔身故保险金直接给了指定受益人，没有纷争，没有人抢。我常说保险是传承最好的工具，为什么？理由有4个。第一个，保险金等同于现金，容易分割而且流通。第二个，指定受益人不用记录遗产分配。第三个，万一侵害其他继承人的特留份，也可以用保险金作为现金与其达成和解。第4个，巨款冲的功能。如果遗产多为不动产，缺乏现金，往往协商共有，法院分割，流程长又伤感情。但是保险金就能用来协调分配、缴税，甚至支付丧葬费。保险不是节税的工具，而是最有效的传承现金流的安排。